下雨了。那就用时间去啊，这个装的那个。就像昨天看的那个500块钱一把的，500块钱它200多的，一扫就扫光了，因为太贵了。就电钻那个水，水在里。哎，等会帮我调一下这个啊，调一下这个，它不是免驱动的吗？对，很慢，我不知道什么原因，有反应但很慢。人员帮我拿一会儿，眼睛已经放进去。哎，这个包好了也好。比那个比你那啥的还硬些点呀？那咱硬件的里面只是骨头我看。等会就旁边再照一下就好了。是吧？还可以再开快一点都没事，没事，挺漂亮的。